欢迎回来。国际涂鸦组织 Powwow 去年来台北街头创作，今年他们扩大涂鸦范围，包括忠孝东路上都更案超过20年的正义国宅，还有即将在明年走入历史的国光客运西站。有德国艺术家第一次来亚洲，就把代表涂鸦的手还有亚洲的龙做结合，也有人把自己变成电玩主角画在了墙壁上。他们说，在街头涂鸦可以改变市容。他们认为这个影响力更胜过传统在画廊展出的作品。台北忠孝东路上唯一的废墟正义国宅被大面积色彩鲜艳的涂鸦覆盖。高耸的外墙上，涂鸦客阿诺变身电玩人物，蓄势待发，要用喷漆改变城市街景。涂鸦这个艺术其实蛮特别的，是它能够影响整个城市，不是像一般我们创作只能在画布上啊，或者只能在展览的时候才会出现。但是涂鸦这件事情，就是它就是影响了整个市容嘛，那所以你的影响力是蛮大的，就是你是在改变这整个城市的样貌。也有艺术家参观完废墟后，觉得要从内部做改变。You know, you walk up these staircases, and we started exploring some of the rooms and finding children's toys and family photographs. And I just thought it would be nice to kind of maybe bring some life back to the building inside of it, not off just on the outside. Camilla 来自夏威夷，每到不同的城市创作，都希望为当地人画下他们独特美丽的灵魂之窗。Powwow and art, it's about mixing of cultures, and the way that I do it is my culture is more my style, the way that I paint my hands as an artist, and the way that I want to mix in the local cultures is to, you know, paint a portrait of someone local. 他和好友共同创办国际涂鸦组织 Powwow， 形容艺术就像拳头一样，冲击每个人产生的反应。在台湾站，他们邀集国内外30位涂鸦艺术家，耗时3个礼拜，从台北到台中南投和台南的公共空间，画出他们心中的台湾意象。You see dragon everywhere here, especially in Taipei, in New Taipei where we based our every day. It is an image for presenting Asia and also for I'm from Europe and how we see Asia is like kind of this dragon thing.So it's like a fantasy, another world, a fantasy thing, like also bounded on history, strong, really cool. 德国涂鸦艺术家 Case 第一次到亚洲，他将涂鸦的手串联出一条龙的身体，而创作出举牌小人红遍设计圈的设计师李汉，也受邀参加 Powwow Taiwan， 这是他第一次在公共空间涂鸦。我觉得有这种机会是还蛮难得的啦。对啊，就是可以让我们创作者完全不用去跟客户说，哎，我可不可以画这个？然后需要再跟客户对应说，哦，这个可能要改一下，可能要怎么样？李汉在客运站观察大家，他发现大家脸上没什么笑容，他要用新的创作角色提醒大家笑口常开。希望就是经过这个车站，然后。这边就是走过的人看到这个涂鸦就会觉得很开心，就是黄色、红色，然后很鲜艳，对啊。因为其实你看台北车站这边这么多店家，跟你环顾一下，其实还是灰灰的，就是用一些很鲜艳的颜色，让大家觉得路过的时候有个只要大概0.3秒好心情，我觉得就很好了，对啊。开放空间，自由创作 ，Powwow 在台湾街头呈现世界各地的文化，透过艺术的力量带来改变。